您听到的背景音乐是用这架世界上最古老的钢琴演奏的，这架钢琴已经有300年的历史。参观大都会艺术博物馆是在做一件挂一漏万的事情。博物馆有19个艺术分类的部门，乐器是其中之一，收藏了来自全世界5000多件乐器。最早的乐器时间可以追溯到公元前300年。1870年，博物馆成立不久就开始收藏乐器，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收藏家向博物馆捐赠。比如这批摩根的合伙人约瑟夫·德雷塞尔在1885年就向博物馆捐赠了40多件欧洲乐器。德雷塞尔家族从事金融，兄弟俩都是摩根公司的合伙人，也都是收藏家和慈善家。费城的德雷塞尔大学就是约瑟夫的兄弟安东尼捐赠开设的。1889年，玛丽·布朗夫人将收藏的270件世界各地的乐器捐赠给大都会，同时提出了一个条件，允许她继续为博物馆收集乐器藏品。布朗夫人是位作家和乐器爱好者，她丈夫约翰·布朗是华尔街二代投资银行家，也是现在布朗兄弟哈里曼公司最初的创建人。从1889年起，布朗夫人和他的一个儿子在全世界范围内搜集乐器。另外，布朗夫人还坚持让博物馆聘请了他的助理弗朗西斯·莫里斯女士专门负责搜集乐器的整理。于是从1896年起，莫里斯女士来到博物馆，从兼职开始做起，不久成为大都会第一位全职女馆员。布朗夫人和儿子后来为博物馆搜集到了4000件世界各地的乐器。这架钢琴就是1889年布朗夫人捐赠的，是钢琴发明者意大利人克里斯多利福制作的。克里斯多利福生活在1700年前期的佛罗伦萨，作为娴熟的乐器制作人，在美第奇家族负责维护乐器。那时的美第奇家族已经发迹近200年了，赞助艺术的故事可以讲1001页。克里斯多利福是在大键琴的基础上发明了钢琴。从外表和内部结构上，大键琴和刚刚诞生的钢琴差不多，都有键盘和拉紧的琴弦。两者不同的是，大键琴是键盘带动像钩子似的拨子，拨动琴弦发出乐音；钢琴则是键盘带动琴锤，锤击琴弦，因此演奏时指尖的力量变化无穷。钢琴最初的名字，中文意思就是能发出弱和强音的大键琴。克里斯多里弗一生制作了25架钢琴，目前存世3架，大都会博物馆收藏了其中的这一架。作为钢琴的最原始版，当然和今天的钢琴有区别。首先是没有踏板，只有54件，现在的钢琴则是88件，演奏的音域上不如现今的钢琴宽。著名的乐评家辛丰年先生在《钢琴文化300年》中这样讲述钢琴：在所有乐器中，钢琴最像机器，它简直就是一种机器，人用手操作的机器，人机结合，人机相遇，它忽的灵通了，能弹贝多芬，如哲人之沉思雄辩；弹肖邦如吟诗，弹德彪西已如作画，它竟兼有了诗人、画家、哲人、鼓动家的功能。尼采、托尔斯泰、阿道尔诺们爱之、弹之，当然不是没有缘故了。想想看吧，是无钢琴，我们也就没有莫扎特的20几部钢琴协奏曲了，也就没有贝多芬的奏鸣曲了，没有肖邦的那些钢琴诗了，德彪西的钢琴画也就不可得而赏之了。那人间将是何等的荒凉寂寞。当然，如果您家有练琴的孩子，作为家长，我的感觉还是喜忧参半。不过有机会带他来看一看这架最古老钢琴，应该有些好处。好，这期就到这里，下期我们接着行。谢谢您的观看。